把大米倒入绞肉机里面，就能变成一道传统美食。出锅之后非常的蓬松软绵，比蛋糕还要香甜好吃，它是很多人童年的美好回忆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叔阿斗，今天我们用大米做美食。首先准备300克的大米，我今天用的是东北大米，其实用什么样的大米都可以，只需要大米新鲜，能够闻到米香味就可以了。我们把这些大米倒入一个干净的大碗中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水要完全没过大米。我们用手把大米轻轻的抓洗一下。很多人淘洗大米的时候喜欢用力的搓揉，觉得只有这样才能把大米清洗干净。其实这个做法是错误的，或者说这是以前的做法，现在已经不适用了。现在市面上的大米都是经过层层工艺，去掉米壳和米糠，经过打磨后再打包出厂进行售卖，属于精加工的大米。每一次的淘洗都会损失大米中含有的蛋白质、脂肪、碳水化合物、维生素和无机盐。因此我们简单的淘洗一下即可，然后倒出第一遍的水，再次加入清水，快速的淘洗一次，大米就清洗得非常干净了。接下来我们第3次加入清水，这次加的清水要多一点，水不仅要完全没过大米，还要高出几厘米，因为我们要把大米浸泡6个小时以上的时间。最后我们把大碗盖上一层保鲜膜，放入冰箱里面冷藏保存。这是泡了1晚上的大米，已经吸饱了水分，膨胀变大了许多，用手轻轻的一掐就能掐碎。接下来我们用漏勺把淘米水倒出来，淘米水不要扔了，我们还有妙用。剩下的大米我们也要尽量的沥干水分，以免影响后面加水的量。充分沥干水分后，我们把大米倒入破壁机里面，没有破壁机的朋友也可以用绞肉机代替。接下来我们加入200毫升的清水，您也可以把清水换成牛奶，会增加一股奶香味。选择果汁功能键，把它们打成大米浆，打得越细腻越好，因为每种大米的吸水量不一样。如果您发现米浆比较干，可以补充一点清水，一次只加10毫升。全部打好后，把米浆倒入一个大碗中。下一步，朝碗中加入4克酵母粉，再加入40克白糖，帮助酵母发酵。喜欢吃甜的朋友可以多放一些糖。我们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白糖和酵母完全溶解。接下来我们准备80克的普通面粉，为了避免形成颗粒，在使用面粉之前，请您把面粉过筛一下。就这样，一边加面粉，一边用筷子顺着一个方向搅拌，让面粉和米浆混合均匀。很多人不理解为什么大米发糕也要加面粉，这是因为米浆本身的支撑力不够，只有加入适量的面粉，做出来的大米发糕才会更容易成型，才会更蓬松。把它搅拌成像酸奶一样的连坨状就可以了，不能太稀了，也不能太干了，这样刚刚好。接下来我们用一个玻璃盖子把大碗盖住，你也可以选择用保鲜膜，让它自然的发酵。在温度合适的情况下，经过1个小时左右的时间，它会发酵到原来的2倍大。等待的时间，我们准备一把红枣，把它们放入一个大碗中。这个时候我们先前准备好的淘米水就该上场了。我们把淘米水倒入碗中，先让红枣浸泡1分钟。红枣表面有很多褶皱，用清水很难清洗干净，用淘米水略微浸泡一下，红枣就会绽发起来，褶皱也会打开。然后我们用手抓洗一下。淘米水富含淀粉，具有很强的吸附去污的能力，能够洗去红枣表面的脏东西。用淘米水洗过1遍后，我们再换一次清水，把红枣漂洗干净。如果您不喜欢用淘米水清洗的话，可以用1勺面粉加清水的方式代替。我们把红枣清洗干净就可以沥水备用了。再准备1小把葡萄干，葡萄干的表面也是有很多褶皱的，我们用同样的方法，用淘米水清洗干净。洗净后，我们也把葡萄干沥水备用。此时红枣也沥干了水分，我们把它们都放在案板上，用剪刀把红枣的核给去掉。像我这样沿着红枣核的边缘先剪1刀，剪去部分的果肉，第2刀也沿着边缘剪，这样果核就露出来了。第3刀沿着红枣核的下缘直接剪去果核。重复这个操作，我们很快就把红枣都剪完了。我们最后留一个比较漂亮的红枣，用刀切去一个头，这个我们用来做装饰。再同样操作把红枣核剪掉。全部剪完后，我们把去核的红枣平铺在案板上，直接用刀切碎。大家可以尽量切碎一点，这样吃起来口感会更好。全部切好以后，放入一个盘中备用。葡萄干我们也同样操作，把它们平铺在案板上，2/3切碎。
1/3用来点缀。全部切好后，放入2个小碟子中备用。很快1个小时到了，我们的面糊也发酵的差不多了，体积已经变大许多，有很多气泡，里面呈蜂窝状。接下来用筷子搅拌一下，排出面糊里面多余的空气。搅匀后，我们对半分成2份，因为我们要做成2种口味。其中一份先倒入全部的红枣碎，然后加入一些葡萄干碎，继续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它们和面糊充分的混合在一起。另外一份，我们先倒入1小碟的椰蓉，大约20克的样子，然后加入一些葡萄干碎，也同样搅拌均匀。接下来准备2个大碗，在底部和周围刷上食用油，防止粘连。大家一定要刷均匀点，否则等会不好脱模。最好在碗底下垫上一张油纸，然后把面糊倒入碗中。我这2个碗倒进去刚好一半的位置。如果您用的碗比较小，也一定不要装太满，要预留一点空间。全部倒完后，我们把2个碗放在案板上，轻轻的震动几下，让面糊更平整。下一步，我们盖上盖子，放在一旁，让面糊再次发酵20分钟左右的时间。时间到，我们打开盖子看一下，面糊的体积又变大了。其中1个碗是混合了葡萄干碎和红枣碎的面糊，我们摆上1圈葡萄干点缀一下，等把葡萄干围成一个小圈后，在中间放上半个红枣干，这样会更好看。另外1个碗是混合了葡萄干碎和椰蓉的面糊，我们就摆上1圈蔓越莓干，中间我们加1个芒果干，这样一次就做了2种口味。这个没有什么规定，您完全可以根据自己口味换成任何你喜欢吃的果干。准备1口蒸锅，加入足够多的水，不用开火，我们直接把2个碗都放进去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大火把水煮沸后，我们调成中火，继续蒸半个小时。时间到，我们就立刻关火，切记不要马上打开盖子，防止发糕塌陷。就这样继续焖5分钟的时间。好了，我们打开盖子，哇，真的是好香啊！一股浓浓的米香味，混合着各种水果的味道，扑面而来，让人食欲大增。下一步，我们小心的把2个碗都取出来，这时碗还特别烫，请您注意安全。略微冷却后，我们把碗放在桌子上，用刀沿着碗的周围刮1圈，方便它脱模。花费了一点时间，总算取出来了，看上去还不错。我们把它们改下刀，装入盘中就可以开吃了。一道简单又好吃的大米发糕就完成了。这样蒸出来的大米发糕，米香四溢，柔软香甜，非常的好吃，而且一点都不粘牙。我们做了2种口味，一种传统版本红枣加葡萄干的口味，它的红枣香味非常的浓郁，吃起来更甜一点；一种水果版本椰丝加蔓越莓的口味，椰子的香味非常浓郁，吃起来甜度适中。您更喜欢哪一种呢？喜欢吃发糕的朋友，学会后赶紧去试一试吧。如果您也喜欢我的视频，请您关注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给更多的人。